我自认沈知州是我的宿敌，暗暗嫉恨他千年。他要什么有什么，师门关爱，同辈仰慕，天道垂怜。这样一个高岭之花，真想狠狠拉下去，践踏成泥。等我真的踩在他身上时，他却应了。云浅这里也想被踩，他指向旗下3寸高高的帐篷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与沈知州大抵是天生的宿敌，他纯阳，我纯阴，看似天生一对，也确实相看过。师父领我入昆仑，一路陪尽笑脸，终于见到昆仑天骄沈知州。我心中忐忑，他却轻飘飘打量我一眼，便转身离去，只留我在那尴尬的无以复加。是我武灵根配不上他雷系天灵根，他这天之骄子看不上我很正常。相看无果，我只能回散修的世界摸爬滚打。刚出了昆仑，师父便被人寻仇，那人黑衣肃杀，看不清面目，几招内将师父斩于剑下。我被剑气击晕，再醒来，师父已陨落，无人相护，我这个体质该如何自保？等我稍稍冷静，才发现不远处多了一件遮掩体质的法器。难道是师父为我留下的？靠着这件法器，我勉强在修仙界生存。此后几百年，我不敢踏足昆仑境内。待我终于元婴期，便想着回来给师父报仇。那黑衣人谨慎得很，查来查去皆是无果，倒查出些师父不太光彩的往事。嗨，师父啊师父，虽然你是我师父，但你也是真的该死啊！我立在坟前给他烧纸，烧完道心明澈，再也不被此事所绊。元婴中期，得上古功法混沌五行诀，须得武灵根相差无几才能修炼。此后我积极入秘境，到处找寻修补灵根的灵草，却总是遇到沈知州，依旧白衣黑发持剑而立，看过来的眼神淡漠如初。我惹不起他，躲也躲不过。接下来几百年，秘境、拍卖会，甚至是酒楼都能偶遇。我其实有些看他不顺眼，太假了，太端了，白衣无尘，处处透着一股道貌岸然的劲，真是奇怪，没由来的讨厌一个人。后来我渐渐明白了，我只是嫉妒，嫉妒他的天资，嫉妒他的师门，嫉妒他受人敬仰，嫉妒他淡然处世，事事无忧。而我修仙这条路向来走得狼狈，最可恨的是我辛苦修行，广纳百家之法相辅相成，好不容易有缘大道，他却说我三心二意，用心不专，恐难飞升。他当谁都跟他一样好命，天生剑骨，一把破剑就能扶摇直上。我恨得咬牙切齿。我天资低下，运气又向来平平，能得来的功法都是从死人身上扒下来的，有就不错了，哪像他这种名门弟子可以挑3拣4。每每想起他冷淡的目光，就气得发疯，恨不得将他千刀万剐，生啖其肉。但他就是高高在上立在那，同辈中最耀眼最崇高的存在，连飞升也是最快的。他飞升那日，满天七彩祥云，仙乐渺渺，灵雨阵阵。一辈子高高在上的沈知州又高高在上飞升了，天道何其不公！嫉妒在心里发酵，我受够这种既羡又恨的感觉。所幸武灵根被我修补的平衡有度，五行相生，灵气源源不断。此后进阶飞快，辅修多种功法，让我神识格外强韧。我摸索出适合自己的路，短短500年，飞升在望。待我熬过飞升雷劫，心魔劫里竟还是沈知州。沈知州，沈知州，沈知州，永远完美无缺，拥有我向往一切的沈知州。他笑着看我，看得我怒火中烧，我杀他千遍，砍成肉块，践踏成泥。一转眼，他又涌动着聚成人形，依旧笑得和善。好可怜，傅云浅，你好可怜。我攥紧了剑柄，却也突然意识到这是假的，沈知州不会说这种话。我仍困在心魔劫中，这般对视许久，我扔下剑，我是嫉妒他，但我自己也不差。修行千年，1856岁飞升，武灵根第1人，我也不差。放下执念，心魔劫破。没想到飞升上界，接引使者还是他沈知州。我差点都以为自己还在心魔劫中，根本没出来。傅云浅，好久不见。他笑得端方，好似我俩是至交好友，真心请我飞升。我扬起的嘴角却缓缓抿直，他越是君子，我便越像小人。
那好不容易抚平的不忿又涌上心头。我皮笑肉不笑，不甚恭敬地拱手：沈剑尊，别来无恙。几百年未见，他境界高的我看不出，这小子特意来炫耀的吗？上界亦有散修联盟，我需前去报道，看罢地图预检，便一心想同他分开。他却说上界不算安稳，职责所在，要护送我前去。护送什么护送，最克我的就是他了。可奈何怎么都甩不掉，只能作罢。一路上风餐露宿，我手里握着精致的须弥竹屋，但实在不想请他进来，只能这么忍着。傅云浅，这些年你还好吗？我自胸腔发出一声冷笑，没有他给我添堵，这些年我过得惬意极了。我装作专心修炼，不想理他。篝火噼啪声中，相顾无言对坐一夜。仙气与灵气到底还是不一样的，仅仅打坐一夜便进益颇多。继续枯燥无味的赶路，我开始走神。远处的飞鸟臂展极长，看着就很适合烤着吃。下面的树林有适合炼器的材料，还有一些灵草适合炼丹。傅云浅，专心些，你若心急可以先走。他叹口气，上界仙魔混杂，我怎么能丢下你不管？哼，假惺惺。他飞得稍近，我存有一些低阶材料，你若是需要，不劳费心。我烦躁向旁边躲过。他语气低落下来，你便这样讨厌我吗？知道还凑那么近，那不知人间疾苦的味道熏到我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沈之舟，你也有被嫌弃的一天。神识四处探查，却不见来人，只有破人的威压随着笑声不断震动。是我仇敌，你小心。他施了个结界，压迫胸腔的巨力立刻得以舒缓，随即剑光四起，化千万道，齐齐攻向一处。那里完全看不出异常，但剑光却被当当弹开。既然知道敌人在哪，手自袖间翻转，一根银针已在指尖，凝神而去。空中一阵似蛋壳破裂般的细微声响，而后隐匿身形的法器破裂。小娘皮倒有些本事，本座看你是纯阴之体，不如跟我。来人玉冠锦衣，通身法宝璀璨，怎么看怎么像二世祖。你们什么仇怨？倒也没什么仇怨，只是本座看中了他天生剑骨，想拿来炼一件法宝。至于你，便做我帐中婢好了。我看向沈之舟，他眉间紧蹙，很是凝重。他修为比你高，他是真仙境，比我高一个境界。好家伙，直接高出一个境界，我脚底一溜，转身就跑，自己惹的是自己处理。还未飞出多远，背后一只大手擒来，真当我是小喽啰了。符箓开道，炸得满天流火。我身化八重，向不同方向飞去，而本体则土遁在下方千米，归息敛气，悄悄隐蔽起来。有沈之舟在，我躲得十分安稳。留下的石头法器做眼，能观测到他们的动静。沈之舟真不愧是昆仑天骄，便是在这上界，面对高出一个大境界的对手，依旧不落下风，越挫越勇。剑势如虹，打的那人节节败退，可那锦衣人不知什么来头，法宝跟不要钱一样往外丢。我越看越眼热，太豪横了，太可恨了，足以抵挡金仙境的防御法宝，不要钱般的各色仙器，甚至有2具仙人境的傀儡。有这等家底，形势渐渐逆转。亏得沈之舟身姿灵活，在仙气流光间来回穿梭，一对3艰难险胜。傀儡报废，只剩那锦衣人。沈之舟剑术便是在精彩绝艳，破不开防御也是无用。他嘴角挂着血迹，剑势凌厉依旧，次次击中一点。但那防御阵法是流转的，他砍到猴年马月才能磨破。再加上那锦衣人不断施展法术，这般拖下去只会落败。我不能再留在这，刚前行100米，一只大手将我抓了出来。这里还有只小老鼠。云浅，数道剑光斩在那手上，我落下来，又被锦衣人射入怀中。沈之舟，你还挺在意他。那男人在我腰间肆意抚摸，一抬手竟扯下一片衣襟。我装着羞恼，手捆在身后，只能不停扭动。前辈不要，饶了我！逼出泪水满盈于眶，又在他抚摸下发出轻吟。前辈，他目光渐渐淫邪，竟想当着沈之舟做这龌龊事。男人的身躯覆盖过来，再近些。他淫笑声中，我轻轻张开红唇，口中胸口肚脐各射出一阵。
神识牵引下，又折返回来，顷刻间将他扎得千疮百孔，祖窍丹田皆被刺破，毒素迅速扩散。他瞪着眼，连元神都逃脱不得，就这样直愣愣倒下去。我随意拢了拢衣襟，便去扒他的储物戒。傅云浅、沈知洲摇晃了2下，随后直直掉了下去。又一箭双雕，要不要扒了沈知洲？我的良知摇摇欲坠。他也太放心了，竟就这样倒在我眼前。他难道不知道我极恨于他吗？我跨坐在他身上，手慢慢攥住他的脖颈，松紧几下，还是失力掐下去。眼看他掐得脸色通红又转紫，我良知又冒了出来。松了没一会，恨意上头，又去掐他。反复几次，算了，飞升心魔劫便如此难熬，若杀了他，他变成心魔纠缠上来怎么办？我虽手段阴狠，但我其实是个正道修士，正道修士的准则一条不少皆要遵守。撑在他胸膛上无语凝噎，我正摇摆着，有什么东西抵在了我的臀上。他醒了，他应了。沈知洲。他醒来时，我已开辟了一处洞府，正摆弄着满地功法。锦衣人实在有家底，各路功法收集了一大堆，更别说炼器材料，实在是太合我心了。沈知洲闷哼一声坐了起来。傅云浅。我一挑眉，错了，该叫主人。他怔了怔，脱口而出一声主人，随即猛地抬头看过来，他终于发现自己脖子上套着狗项圈了。那是我改编的御兽法咒，以魂血为引，可强制驱使高阶修士。我在上界无立足之地，遮掩体质的法器在上界无用，我需要寻找材料炼制更强的法宝。沈知洲，这个送上门的助力，不要白不要。你拿御兽诀对付我？你没事总在我眼前晃悠，赶又赶不走，不正像条狗吗？沈知洲汪汪叫2声，他捂住嘴拼命抵抗，还是从指尖泄出2声狗叫。我乐不可支，走近用手背拍了拍他的脸，今天起你便是我的一条狗。他被弄一激红的眸子死死盯着我，天之骄子沈知洲怕是从来没受过这等屈辱。我蹲下来，刻意暧昧地抚摸着他侧脸，别这样看着我，我没将你先奸后杀，便已是仁慈。等我拥有自保之力，自然会放你离开。他怔了怔，不知为何一片红晕自脖颈往上扩散，没一会他整个人便红温了。他脸红什么？沈知洲心虚移开视线，喉结几番滚动。不准想。我没有。我狠狠扇了一巴掌下去，下贱。不知沈知洲是何等纯情，我只是说了2句不算荤的荤话，他便脸红半天。正派弟子都这样的吗？可为什么出言挑衅的是我，我却觉得自己被冒犯了？咦，总之就是沈知洲有病，驱使他在外为我护法，我则潜心研读需要的秘术。如今寿元几近无限，想学什么都可以。闭关数千年，再一出关，沈知洲入金仙境了。干！别怪那人想剖天生剑骨炼法器，我也想。怀着对他的妒意，我屡次折腾他，他也不知是当了千年守门狗，磨平了傲骨，认命了，竟事事遵从，连给我穿鞋都肯。骨节分明的大手握着我的脚，细致温柔塞进袜子里，轻巧套上鞋，还扫了扫鞋面上的浮灰。他这么能忍，是不是憋什么坏招呢？法咒随着他的喉结微微起伏，没有试探过的痕迹，可我不放心。脚尖挑起他下巴，我半眯着眼审视着他。沈知洲骨相生得好，下颌线如剑锋般利落，此刻被迫扬起的脖颈拉出凌厉弧度，喉结在我脚尖下艰难滚动。他眼底晦涩难明，长睫却已垂下来，在眼下投出一片乖顺的阴影。这副任人宰割的模样，哪还有半点昆仑剑尊的影子？原来沈剑尊也会露出这种表情。足尖顺着滑到胸膛，不轻不重地捻了捻，硬邦邦的。我忽然想起多年前那场秘境，沈知洲面对兽潮毫无惧色，一人一剑敢挡万千，那腰杆挺得笔直，像铸了铁，永远不会弯折。如今这道脊柱倒是在我面前弯得彻底。他忽然握住我的脚踝，往身上按了按，隔着几层布料，还能察觉他掌心的温度。主人可以用些力，我受得住。一阵酥麻从脚底直达心间，我不知为何脸热起来。
松手！我又不是变态。他泄出一声喘息，在法咒的控制下松了手。看过来的眼神带着祈求，我又不知道他在求什么，只觉得被这样注视，心神燥热，想做些什么，狠狠发泄出来。于是一巴掌扇了过去，谁准你这么看我？他闷哼着，喉结滚动不止，抚着被扇红的侧脸，嘴角竟露出一丝笑意。多谢主人。他飞升是不是把脑子飞掉了？自从上界见第一面，便奇奇怪怪的。沈知州脑子虽然有病，但战力还是强的，秘境里猎杀异兽，搜寻天材地宝十分趁手。我常常派他往东，而我则去反方向，最大限度将秘境搜刮一遍。一出秘境便闭关，掩盖体质的法器还算容易，不过100年便已练成。余下许多材料，我一时手痒，根本不想出关。篆刻阵法，炼制丹药，提升修为，无尽的岁月，想做什么都可以。只有材料都用完了，才出关去寻。这般心无旁骛的提升，时光飞逝，我俩渐渐在上界扬名。穷凶极恶的女土匪和她的狗，沈知州，他们骂你是狗哎！他俯身凑到我耳边，汪！他的廉耻心似乎被我磨没了。昔日天之骄子，如今只知道围着我打转。千年间，我大部分时间在闭关，偶有相见，也是指使他做事。他从来任劳任怨，冲破法咒重获自由这件事，他一次都没试过。倒真像一条忠犬。我吃着鲜浆果，正感慨着，他走过来，将我手上的果皮清理干净，还拿个湿帕子细细给我擦手，而后低着头扒出一碟子无籽无皮的鲜浆果，又拿银叉递到嘴边。他最近是不是奴性太强了？我忽一张口含住果肉，忽然感觉他呼吸粗了几分，不对劲，但到底是哪里不对劲，我又想不出来。一盘鲜浆果下肚，仙气满溢，一点点扩散到四肢百骸。主人可需要按摩经络？他什么时候学了这个？但不用白不用。我懒懒翻了个身，趴在抱枕上，勾勾手示意他过来。他掌心温热，力道不轻不重地落在我后腰穴位上，仙力如涓涓细流渗入经脉，确实舒服得让人喟叹。我放松下来，闭目享受，却渐渐察觉出几分异样。那双手沿着脊线缓缓下移，指尖若有似无地擦过腰窝，又在尾椎处打着圈揉按。我腰身微颤，酥麻感如涟漪般扩散，小腹不自觉绷紧了。沈知州，我咬唇忍住要漫出来的轻吟，这不对吧？怎么？他语气无辜，手下动作却不停，拇指甚至故意压在我最敏感的那处穴位，可是嫌力道太重。我神识一扫，见他眉目低垂，神情专注的仿佛在擦拭本命剑。难道按摩经络就是这样的？他力道更轻柔了，酥酥麻麻的感觉随着他的手掌一路向下。不行，我刚要起身，却被他按住后腰。别乱动。他俯身，呼吸拂过我耳侧，这处经络淤堵，须得揉开。他指腹带着脖茧，贴着尾椎一寸寸下移，所过之处如星火燎原。我死死攥住抱枕，指节都泛了白，才忍住没泄出半点声响。不能在他面前出丑。可他竟变本加厉，掌心突然贴上我腿侧，仙力如丝如缕渗入，此处也堵了。一时脑中嗡鸣不已，腿间渐渐如湿。沈知州，你故意的！我猛地翻身，将他按在榻上，在他身上一通乱摸乱按。我是想出气，但也没想到他旗下3寸内务竟真生龙活虎之愣起来，太给面子了吧！哈！他仰面喘息，眼底是耐不住的欲色。见他也出丑，我语气顿时顺了。沈知州，昆仑没教你恪守本心，勿动一念吗？膝盖顶上去，拨动一下。他一把按住，眸中闪着暗火。我见好就收，他却不肯放手。难受，难受就自己玩去。还未踏出房门，他隐忍哀求的声音传来：我的元阳，主人不想要吗？元阳，大补，纯阳之体的元阳，大补中的大补。可采补这种事，我虽是散修，但大女子再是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我视他为敌，可杀可求不可辱。再说他刻意引诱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我施法引了一道水瀑，兜头浇在他身上，冷静一下，不用谢。
他整个人被淋得彻底，白衣沾了水，隐隐透出肉色，衣物紧紧裹着身躯，宽肩窄腰，一览无余，连那里的形状都……沈之洲脸上挂着水珠，被冷水激得惊喘，看过来的眼神有几分怨怼和难堪。我愣了愣，麻溜跑了。沈之洲看着谦谦君子，身材还挺凶。我拿了2块冰敷脸，还是脸热了好久。以前怎么没觉得他长得还挺带劲，特别是埋怨的眼神，看得人一股无名火。没错，小腹那里。不知是不是最近胡思乱想的错觉，我总觉得沈之洲在勾引我。他喜洁喜静，从不与人亲近，如今总站在我身后，紧贴着我后背，几乎能感觉到从他身上传来的热度。他飞升是不是把脑子飞掉了？我怎么感觉自上界第一面他便奇奇怪怪的？一这样想，便觉得哪都不对起来。以前冷肃淡漠，现在他为我手洗衣物，明明一个清晨觉就解决的事，他非要捡起来洗好晾干熨烫。以前端正清寒，现在我吃了鲜果想吐核，他将手伸过来接住。以前手里支持，现在我在仙泉淬炼身躯，他也强留下来，说什么秘境不能掉以轻心，我给你护法。便在离我10米远的岸上稳稳坐了下来，虽设了屏风，但这个事就不像他会做的事。我越想越不对，他不会是被人夺舍了吧？我炼制了吸取神魂的阵法，若是夺舍，神魂与肉体不契合，便会被吸入阵中。那阵法悄悄设在门槛上，他走过来走过去，见我落后2步，还回头看过来，主人。我脑袋顿时炸了，不是夺舍，那便只有一个解释，我不敢猜。怎么啦？我声音格外的沉静。沈之洲，我现在已是金仙境，自保有余，便不强留你了。他动作顿住，眼睫颤了颤。你说什么？法咒随着手诀渐渐流到我手上，轻轻一握便消散得无影无踪。这里有些剑修传承和功法，你拿去用，别说我白白使唤你。他拿了这些，便是钱货两讫，谁也寻不到我的错处。主人，我将竹屋一收，遥遥飞远。沈道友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有缘再见。他站在原地，仰着头看我，被我远远抛开。说是有缘再见，我心里已经打定主意，再也不见。太吓人了，沈之洲他大概可能是喜欢我。我对他那样，他还能喜欢我，那得多变态啊！我走南闯北也算见识过，世上有那种人，越是位高权重，背地里越是喜欢跪着挨鞭子。一时想到沈之洲跪着被我鞭打的画面，不知为何心脏狂跳，耳尖都红了起来。不行不行，我是正道修士，再说恨他1000年，怎能被他吸引？脚上忽地被什么捆住，身形一滞，便被他抱个满怀。你一句先奸后杀，我等了1年又1年，现在你想跑？热气喷洒在耳后，我只觉得脑子都要炸了。手几乎抡成残影，什么法宝符箓迷魂药，不要钱的往他身上砸。他显而又显地避开，我立刻拿出了防御法器，将他隔出10米远。他气笑了，你防我做什么？我又不吃人，我只是恋慕你罢了。他将手按在防御罩上，阵法随着他的掌纹一点点扩散出涟漪。我背后汗毛刚炸了一阵又来一阵，你有病，我那么对你，你当狗当上瘾了吗？他留恋一般抹撒着脖颈，像是在怀念那道狗项圈，哪里是当狗当上瘾？只是你给的一切我都喜欢。我躲在防御罩里跟他对峙到深夜，他就是不走。我只能一遍又一遍地给阵法更换仙晶。阵法虽好，却是个吞金兽，呜呜呜！沈之洲在外面闲闲踱步，甚至还在阵法外支起篝火，烤了一只鲜鸟。那鸟有半人高，被细木贯穿，烤得表皮金黄滋滋冒油。他切下鸡腿和鸡翅，淋了些酱汁，骂我那么久，累了吧？吃一点。我才不吃你的东西！把我使唤得团团转，又把战利品抢走的是谁？不差这一点。倒也是。我犹豫着，还是抓起了大鸡腿，真的好香，轻轻一咬便流出汁水，外焦里嫩，肉味十足。沈之洲手艺没得说，据他几个师妹师弟说，他经常下厨，烤肉最是厉害，怪不得人人都喜欢沈之洲。我一边酸溜溜，一边犯困。不对吧？
我为什么会？倒在地上时，我又不可置信，沈之舟竟然会使这种下三滥的招数。他下迷药，醒来时身上并无不适，衣物完整，原因仍在。我在周身围了一圈毒针，手里也攥着符箓，仔细探查才发现，这里是一处移动洞府，比我的大，比我的好，比我的美，处处透着沈之舟的气息。很显然，主人是他。我下床隐匿身形出去，他背对着我，低头看着手腕，不知手腕有什么，值得他笑得那么耐人寻味。我悄悄往外走，出了洞府范围，刚要飞走，便被什么拽了下来。手腕上不知何时多了个红线，直直连到沈之舟手腕上。你给我下红线牵。他一点点收紧红线，直到拥我入怀，总比你的狗项圈好些吧？以后你去了哪里，我都能知晓，你也不要想着离开我。你我命途纠缠，不死不休。我在他怀里悄悄翻个白眼，服了，下迷药竟然只是绑了个红线牵，变态，但变态的十分有限。之后他照旧忙前忙后，哪里秘境将开，他便带我过去，不顾脸面将地皮都铲一遍。我看着眼前堆满的珍宝，竟没有一丝心动。这些和我想要的珍宝比起来，根本不算什么。见我兴致缺缺，他期待的眸子渐渐失了神采。不喜欢这些吗？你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给你寻来。沈之舟，我将一块万年玄铁抛在桌案上，我不喜欢的是你。那一刻，沈之舟像是要碎了。他强撑着笑，垂下的眼睫轻颤。我一向很好用，你知道的，只当趁手的工具也行。我沉默着不回应，他轻轻抹挲着手腕，又定下心，便是强求，我也不会放你走。他游魂一样回了房间，没多久，里面竟传来沙哑的呜咽，一声声叫着我的名字。我隐身靠在门外，听得渐渐入迷。他的声音一向低沉有磁性，此时强忍着的气音，听得我一阵耳热。我摸了摸手腕上的红线，其实很容易便能解开。我怎么也算个汽修大能，他这拙劣的红线牵简直是班门弄斧。我只是太想知道他会为我做到什么程度。一向高傲的沈之舟伏低作小，可还不够，我更想看他毫无尊严的样子。真是的，他总能引出我最恶劣的心思。每次看到他，心中便各种情绪掺杂，最后会成对他的恶意。我无法自控地想要摧毁他，如今更是过火，恨意与情欲交织。这几天的梦境，我自己都不敢看。想折辱他，扒光他的衣服，在他身上刻下我傅云浅的名字。远离对两人都好，他偏偏不放手。之后可别怪我，我给过机会的。正沉浸在思绪，房内的声音渐渐变了调，低哑暧昧，沉沉喘息中唤着我的名字。云浅。哈，对不起。好香。我甚至能听到他口中黏连的水声，他在里面自读。我脑子一热，推开了房门，他正绣着我的小衣，手隔着衣物抚慰。他慌张一瞬，低头露出羞耻自厌的神色，整个人僵住，但那里渐渐如湿一小块。心跳如鼓，我慢慢走过去，将小衣从他手中抽出来，还是我爱穿的粉色荷花肚兜，怪不得他总是不辞辛苦，主动帮我洗衣服。沈之舟，你用这个做过多少次？数不清了。我慢慢靠近，膝盖挺进他双腿之间，浅浅顶住。我看你的元阳仍在，怎么？自己不会弄出来吗？他咽了咽口水，抬头看过来，元阳要留着给你。所以说，他为了我一直不敢射。忍不住亲了亲他的侧脸，真乖，做给我看。昆仑的沈剑尊，千年飞升的绝世天才，此刻在我注视下羞耻自读，当真是好风景。我埋头在他脖颈上留下齿痕，只要再轻轻舔一舔血迹，他便发出不能自控的闷哼。手探进他衣襟里，放肆揉按，他脸上红晕欲深，任我亵完，便是将他胸肌长乖得发红，都咬牙忍着不阻止。那双狭长的眼不复清冷，满是情欲，只渴望看着我，等着下一个巴掌。他好像彻底坏了，眼底带着狂热，怎么都能爽到。求你碰一下，不是说要将元阳留给我吗？留给你。只是轻微的碰触，他便忍得颈侧筋腱绷直，手攥着被单，用力到血管鼓起。
色得要命。我取下发间丝带，一道道缠绕，打了个漂亮的蝴蝶结，这样就不用担心了。还有很多地方没完呢，草草结束岂不可惜？无处发泄的恶意尽数施展在床榻上。他一开始还能咬牙忍住，后来便是不住求饶，胡乱的一语，祈求的目光混着泪意，只能无力等着我施舍。可我有无尽的施虐欲，完全不想节制。他的身体一次次绷紧，又一次次颓然落下。求你了，求你！听他崩溃求饶，我这才慢慢坐上去，丝带稍稍放松，他便仰头哀叫着去了。双眼涣散，完全沉溺。这时便是将利刃指向他，他也只会傻傻地伸舌头舔上去吧。他缓了许久才找回声音，恍惚中一连串的道谢，谢谢，好舒服。哈，云浅。我摸着他沾满汗液的侧脸，抚慰他仍轻颤的身体。他这个样子太棒了。沈之舟，你是谁的狗？是你的，我是你的狗。男主视角。沈之舟自小习圣贤书，生得端正，甚至迂腐。修治结丹，却听闻有客上门，来了个纯阴之体，与他绝配，可以助他修行。那女子被他师傅出卖，说得好听是同修，说不好听便是顶炉。那老者一直留着他的原因，却也只是为了卖个好价钱。沈之舟不耻此事，因天资备受器重，他不愿，无人强迫。至于那个女修，他戴上面具，换上黑衣，悄悄将他师傅杀了。这种鼠辈实在不配存活于世。女修昏迷不醒，他留下一件遮掩体质的法器。他曾经也被人觊觎过，知道这体质的难处。几百年后，秘境重逢，他竟元婴期了。沈之舟有些好奇，五灵根是众所周知的杂灵根，能结丹已是不易，竟然还能修治元婴。待他看到他的手段，不由摇头，所学甚杂，符箓丹道炼器，还有一些偏的他都认不出来。短短几百年，哪有精力学那么多？大道至简，寻一门炼制真境才是正解。他看不过去，提醒了一句，而后便得到厌恶的眼神。他竟是讨厌他的。沈之舟为此感到诧异，实在是他太过顺遂了，长辈器重，同辈仰望，没有人用这种眼神堂而皇之的讨厌他。此后他们总是遇见，傅云浅有时不曾露面，但那一道阴暗嫉恨的目光，错不了，就是他。被这样注视，他一开始只觉得如芒在背，后来也习惯了，甚至有时主动凑过去。傅云浅对他的不满从不掩饰，便是出现在他眼前，什么都不干，就够他气上许多天了。他等着他何时忍不住向他出手，到时雪白剑光反射在他脸上，俊美无愁的脸上晦涩难辨。要不要杀了他呢？被极度扭曲的灵魂，他见过太多，那些人皆亡于他剑下。但傅云浅，他一时摸不准自己的想法，他对他曾是有些惦念的。纯阴之体因自己的缘故失去庇护，只能在修真界摸爬滚打。他自认有责任，时常照拂，越是关注越是了解。傅云浅非寻常人，武灵根进阶缓慢，他却用各种辅修推动境界。但凡他想学，没有学不会学不通的，如此惊人的悟性。若不是灵根拖累，他进阶可能比他还快。不，他的灵根不是拖累，武灵根也被他使出花来。他十分欣赏他，但同时被自己欣赏的人所嫉妒，心里有些难以言表的酥麻。他有些喜欢被这样全心全意注视着，哪怕他恨不得他去死。到底什么时候出手呢？什么时候会忍不住？这一等就是800年，直至飞升，他仍毫无动作。飞升时，他向下远远一瞥，傅云浅正阴沉看着他。沈之舟嘴角上扬，被这样惦记，很有意思。祝他道心无阻，长生在望。飞升之后，下界的天骄在上界泯然众人。他不甘于此，若是等傅云浅飞升，他还没闯出名堂，那可太令人失望了。他无法想象他那嫉妒且恨的目光会落在别人身上。要永远看着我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